哎呀哎呀，这地里哐干啥了？做个肉馅儿，然后今天吃个炸酱面。今日份小鱼炸酱面馆开始营业，这边是菜码，这边是炒酱用的，然后面我们就少吃一点。起锅烧油，下入生姜，把肉搞里头，一直炒呀炒，葱先搞一半在里头，加一丢丢的料酒，然后黄豆酱来上2勺，然后甜面酱挤进去。下完酱之后一定要加点水，千万别忘了，我刚忘记拍这一步了。出锅前把剩下的葱倒进去。哇，小鱼这个炸酱面该说不说，还是很专业的。够不够？不够。够不够？再来一勺吧。好，加点黄瓜，加点白萝卜，辣辣菜。这个得用手来干。洗手了吧？洗当然洗了。蒜苗，蒜苗才是灵魂的。加，要好好拌油，这个可是干酱。看，干。上色了。哦呦，真不容易。不一样。一搅开，那个香味就出来了，是吧？吃面的时候大蒜必须得来一个。哎呀，鱼式炸酱面。好好吃，果然是你拿手的东西。但是其实要是换成五花肉，它会更好吃，但是无奈我们买不到。其实我今天本来是想吃个辣皮子拌面的，但是你想吃炸酱面吗？那就做个炸酱面吧。你做的太好了。我总感觉我自己做的炸酱面比别人做的好吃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蒜苗放到这里面真的好好吃，我吃其他的菜都不吃蒜苗。蒜苗才是这里面的灵魂。所以蒜苗是蒜的叶子吗？说实话吗？你也不知道。评论区里面大家可以告诉我一下。加点萝卜。我也要一点。谢谢你哦。我也是有。我做的这个炸酱面也不是那种老北京炸酱面，就是在网上学的。又是网上。因为我特别害怕我做个炸酱面，人家说哎呀，一看就不是北京炸酱面，怎么就很尴尬，你知道吧？这就是我们自己的炸酱面。因为上一次我做油锅城面，下面不是有人评论说这才不是陕西的油锅城面嘞，因为我们做的肯定是我们自己喜欢的味道。我觉得我们能做出来就很厉害了。对，果然我的酱有点多了，这到后面是不是有点咸？不是咸，就是在肉里面挑面感觉。该说不说，我做的炸酱面在我心里面排第一。在我心里面也排第一，但我做的豆腐饼在你心里排第几？也排第一。